Hello， 大家，我現在在要去往嘉義大埔的路上，這裡有一個慢，提醒大家開車騎車一定要慢哦。大埔是位於嘉義東南方的一個山林小鎮，它的面積僅次於阿里山，是嘉義的第2大鄉鎮，但人口卻是嘉義縣最少的鄉鎮。想要來此並不容易，高山峻嶺的交錯讓我一度懷疑自己走錯了。但當看到曾文水庫秀麗的風景，吃到鮮美不膩的砂鍋魚頭，看到憨厚的山豬和強勢的老鷹時，又覺得這裡是絕對值得翻山越嶺一次的。從高雄到大埔有100多公里，翻過一座又一座的山，還看不到盡頭之時，不要着急，一片豁然開朗的峽谷地即將出現在眼前。這個地方是在阿婆灣，我們就慢到想要停下來看一看阿婆灣的景色。這裡的景色看出去好漂亮啊！然後看完這裡的景色，我們就繼續出發吧。Let's go！此處因為有連續的大彎道，深受機車族所愛。在第一個開雜貨店的阿婆，因為擔心大家的安全，每天都站在彎道處聲嘶力竭地呼籲騎慢一點，因此命名為阿婆灣，也間接形成了大埔預訪的景點。後來政府也在阿婆的雜貨店前修了一個觀景平台，讓前來此處的遊客可以眺望阿婆灣的景致。繼續往前行駛30分鐘左右，過大埔橋，在這裡有一個觀景平台，水位比較高的時候可以停留一下。據說從橋上往下看，橋下是巨石林立和層層的溪谷，只是我去的那天溪谷裡面的水位比較低。其實今天水沒有滿，你們看這裡都是比較乾的，只有前面是有水的。從這個觀景平台再次出發，10分鐘左右，大埔最熱鬧的一條街就到了。我們從高雄出發，走走停停，開了大概有3個多小時吧。現在終於到大埔街上了，要來吃一個它這邊很有名的就是砂鍋魚頭，我準備去吃個砂鍋魚頭啦。要說到大埔的美食，走在這條街上一目了然，就是砂鍋魚頭。每家都有各自的擁護者，這一次我就先試試大力的砂鍋魚頭。這是小鍋嗎？這麼大一鍋，我們點了一個小鍋的砂鍋魚頭，你們看，來了一個臉盆，比我臉還要大。我有跟他確認這是小鍋嗎？他說這是小鍋。大埔因為緊鄰曾文水庫，水庫的大頭鰱肉質肥美細嫩，是很好的在地食材，因此砂鍋魚頭成為了特色美食。我覺得這個小鍋的話，應該夠3到4個人吃了吧。然後裡面有一些魚肉，有一些豆皮，一些白菜、丸子，還有蝦，一些蛋酥。然後裡面有沙茶醬嘛，就一定要把那個醬給它攪勻，這樣吃才會入味。現在吃一下這個豆皮。它這個好入味，好入味哦，很有味道，但是又不會過鹹。看一下這一塊魚肉，還想吃一個丸子，再來一塊豆皮吧。這個蛋酥也是實實在在的蛋酥，我覺得蛋酥好好吃哦，存在感很強，然後吃起來有一點韌韌的。我們點的是砂鍋魚肉，魚肉炸過後香酥嫩滑，與一些時蔬和火鍋料一起加入高湯煮。湯頭時不時還飄來一些沙茶味，吸附了湯頭精華的料，吃起來清甜可口。這樣一鍋配料豐富的菜，好像是在吃鄉村版的佛跳牆，什麼都吃得到，又什麼都好吃。魚肉也好吃，外面炸的酥酥的，雖然泡在湯裡面，可是它外面的酥完全沒有軟掉，然後裡面的肉又很嫩。這家應該是生意很好，所以它的魚肉很新鮮，吃得到新鮮的味道。說了那麼多砂鍋魚，差點忘了我還點了一個筍乾肉和龍鬚菜。筍乾扣肉上面的肉，我吃前面的瘦的。扣肉也好吃，再来吃一下筍。這邊好像很有名的就是他們的筍哇，筍子也很嫩，不可能好吃到連龍鬚菜都不吃了吧？意思一下，吃一下，不然龍鬚菜会生氣的，因為冷漠了它。
剛剛我們點餐的時候，老闆怕我們吃不完，我們想點2碗大碗的白米飯，他說他們量很多的，叫我們點1碗就好，可以2個人分着吃。你看，吃完了。这一家砂鍋魚頭好好吃哦，有驚豔到我，我覺得很下飯。吃飽過後，去下一個地方。大埔四周被群山環抱，中間是一片平坦之地。在翻越這些山脈之時，就像在闖一層一層的關卡，最終抵達的平坦之地，也像是一個完整且自得其樂的小樂園。探訪這個樂園的方式，當然就是坐免費的遊園車了。請問這個車還有嗎？有，待會還有趟。哦，那是幾點的？差不多10分會發車，5分鐘。啊，5分鐘哈。哦，那我可以先坐上來嗎？哦，好，謝謝。遊園車隨叫隨停，每小時1班，從早上9點到下午4點，一共6班，起始點在 Seven 的對面。行駛路線會串聯起老街、美食街和水庫周邊的幾個公園。司機大哥也會一路講解，探訪到很多在地人才知道的景點。第2大800人的哦，但是人較少，好不好？無什麼人。因為這水庫，所以你足濟物件我都食，無動力的。哦，都沒冇得發展的這個。係啊，伊種來管這條的咧。啊，有少年仔就攏無愛留落來啊。老路區袂使放排。因這麻雀筍爾，所以麻雀筍吼，如果佔阮大埔內底，佫是算佔全台內底產量第1多。大埔不大，但卻五臟俱全。行駛到大埔老街時，小貓、小狗、車站、雜貨鋪、旅店、寺廟、市場、農會等等等等，讓我根本排不過來了。在這短短100公尺左右的老街中，藏有太多的資訊量。这個遊覽車是免費的嘛，然後它有時間段的，就是什麼時候發車，可以在他們官方的 FB 上去搜尋。然後你在路上有看到，也可以隨手招，它也會隨手停。司機大哥開得很慢很慢，就你走路的速度都可以走過它的那種慢。然後它可能就是讓你慢慢的去看，它也慢慢的來解說，它沿路上都會附着一些免費的解說，給你說這個地方以前是怎樣的哦，那邊有一個什麼樣的店，然後介紹一下大埔這邊它的在地居民的情況，人口有多少啊，這些我覺得真的大埔這邊還做得不錯呢。這個遊覽車坐起來，你中途會遇到一些大埔的在地的居民，他們也會跟你打招呼，然後路過的一些遊客也很開心的跟你打招呼，就像那種在遊樂園裡面坐遊覽車的那種開心。您看這邊一整片都是露營的，然後對面就是那種湖光山色，你早上起來看日出的話，應該會很漂亮。我剛剛有遇到我的觀眾，他們就是到這邊來測路的，然後他問了我一個問題：這一集影片什麼時候上？我其實說的有一點心虛，我說的是這個月月底，12月月底會上，可是我覺得我應該上不了，但我會盡快。這個免費露營的公園是大埔的湖濱公園，其實周邊還有好幾個公園都是依曾文水庫而建。波瀾不驚的水面，碧綠如玉，只是它面積大到看不到頭，差點以為自己來到了海邊。它這個水庫大到你覺得你就像在海邊一樣，然後周圍又是山，中間這個水又非常的藍綠藍綠的。然後你們看那邊有一個湖心島，就像一個小沙洲一樣的感覺，漂亮。我覺得不要在周六周末來，因為周六周末這邊人會非常的多。平日來，你看就像現在這樣安安靜靜的。你在那個老街那邊，就是吃飯的那一條街，吃了過後就你慢慢可以走過來，可能幾分鐘的樣子就到了，真的很舒服。在這裡可以坐一坐，發一下呆。
我覺得這裡好像也是完全不輸日月潭的一個地方呢，而且被群山環繞，安安靜靜，而且它漲水的時候又是另外一番景色喲。我在網絡上有看到一張圖片，是水庫水滿的時候，它會淹到這邊來，然後那張圖片應該是在前面這個地方，這個觀景台上面這樣拍下去的，所以淹到這邊來的話，這一圈應該都不能過吧，應該都是圍起來的，比較危險的。從湖濱公園往回走，途中會經過一條排列整齊的紅色屋頂的街，這裡是茄東老街，它還有一個名字叫扛錯一條龍。現在來到的這條街是大埔的茄東角，這一條街還有另外一個名字叫扛錯一條龍。那以前在修曾文水庫的時候，庫底的居民就扛着他們的主管厝，然後就搬到岸上來，那個主管厝就一排一排的這樣一直排列整齊，看起來就像一條龍，所以這一條街也叫扛錯一條龍。我覺得這裡真的好安靜，好安靜哦。然後陽光照着這個房子，房子又是那種比較鮮豔的顏色，真的就像那種你來到了一個被大山包圍的一個世外桃源的感覺，因為四周都是山，還有海，曾文水庫就是海。樹上長了一根西瓜。午飯吃了，有院車坐了，也在湖邊散了步，該吃點下午茶了吧？再次回到砂鍋魚頭一條街上，吃一家大埔最好吃的麵包店。敢說這麼大的話，完全是因為這是大埔唯一的一家麵包店，但也確實不錯。谢谢，拜拜。你要签吗？哦，好。拜拜。啊，是吗？拜拜。拜拜。啊，真的嗎？查理布朗尼。漂亮很多。沒有，我沒跑，我簽個名。YouTube 和 FB 都有。哦，簽名，這個就我的。好，謝謝，謝謝，謝謝你，謝謝，謝謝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謝謝，拜拜拜拜。剛剛聊得太開心，錄這一段的時候完全沒有檢查麥克風有沒有開，結果不出意外的錯過了收音。我回想了一下，溫熱的菠蘿包夾着冰鎮的奶油厚片，一冷一熱，一甜一鹹，沒幾口就吃完了。但他家更受歡迎的好像是白吐司。現在差不多到了喝咖啡的時間了，我準備要去買一個咖啡。這個是一個雜貨鋪咖啡，還蠻有感覺的，就是它是帶走的那種，不是內用的。現在去看一看。這裡有人嗎？可以買嗎？那是老闆呢？哦，是老闆娘。我要一杯拿鐵。我也在拿鐵做，我你做事業。啊，真漂亮哈！謝謝。啊，你要熱的還是冰的？冰的。冰的啊？啊，热拿，冰拿鐵對不對？對對對。兔子貓咖啡沒有什麼華麗的裝飾，但有很多各種各樣可愛的兔子。一了解才知道，原來老闆屬兔，愛喝咖啡。哦，好多兔子哦。對啊。是你喜歡兔子嗎？我就是兔子媽啊。我就是兔子媽。啊。所以就叫兔子媽咖啡。對呀。
好，謝謝，謝謝，謝謝。漂亮。這邊平時沒有什麼遊客哈。假日比較有。哦。哎，對，那今天是平常日比較少。哦。假日的話就有露營啊，你在露營嗎？還是沒有，我就過來玩。哦。嗯，這邊有露營不用錢啊，那邊啊，那就假日比較有人。这边下去就看得到。哦，好。走到那個水庫的旁邊。好。對呀。好。看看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它是木鱉果。哦，木鱉果，它還要紅是不是？我有吃過。吃過？嗯，是啊。我在六龜吃過。哦，是啊。嗯。用煮的嘛，哈。嗯，对。還是就有看過了吧？對。我看的是它紅色的樣子。對對啊，那長大起來成熟就變紅色。哦。這一杯55，好划算哦！而且它的牛奶還是加的那種鮮牛奶哦。好漂亮！這個好漂亮的地方仍然是曾文水庫，水庫真的很大。我在網絡上查到說，它滿水時候的面積比日月潭都大。從大埔的街上到這邊開車要半個多小時，買票進入100塊錢一個人，汽車40。從售票處到觀景平台還要開車15分鐘。由此可見，我這次是2日遊。刚刚我們是在觀景平台上面嘛，最上層，然後從這個樓梯下來一層，哇，這裡有個隱藏的觀景處，這裡有一張在曾文水庫這個地方看得到的各個山脈的圖對照圖，砍頭山應該這邊，然後是大東山，這個尖尖的吧，然後阿里山、玉山，哦，在這邊隱隱約約的。雲霧把它遮住了，應該是這個方向。大家來到這裡可以對照着看一看。其實一開始聽到水庫的時候，會覺得水庫有什麼好去的？名字不夠雅致，名氣也不如日月潭大。但這一座山中之湖，用它清脆的底色勾勒出的山巒疊嶂和碧水悠悠，正在一步一步讓我對它着迷。曾文水庫儲存了嘉南平原的灌溉用水，並為流經台南的曾文溪提供了防洪的作用。因為屬於水源保護區，周邊的生態豐富，所以在這邊還可以看到荒野山豬覓食和黑鷹真實秀。但在去之前，先來吃個午餐吧。它裡面只有一家餐廳，如果要用餐的話，要喝飲料的話，也只有在這家餐廳。那我們就點了一個牛腩飯，這個牛腩飯是290塊錢，包含一杯飲料。然後現在吃一吃過後，等一下休息一下就可以去山豬島了。在水庫景區用餐的選擇只有這一家，很建議大家來之前先安排好自己的午餐。不過這裡的景觀是沒得說的。我現在準備要下去山豬島了，據說從這個平台下到山豬島登船的地方要10分鐘，所以提前一點下去。你們看我帶了個這個。想拍第一視角，攝影師是沒辦法跟我坐船的，因為他暈船超級嚴重。因為營業的船沒有特別的多，所以船票是要提前預定的。有船票分為2種，一種是1個小時的路線，只去山豬島和黑鷹峽谷；另一種是2個小時的路線，除了去山豬島和黑鷹峽谷外，還會去釣魚平台看黑鷹捕食。這2種票還分了平日和周末，不是每天都有的喲。要去的朋友建議提前幾天在官網上先預定好行程再出發。上船了，看出去的景色，然後船是長這個樣子的，位置長這個樣子。船上是有導遊講解的，2個小時的行程，即使是一個人去也不會無聊，因為導遊是絕對不會讓話落在地上的。
講話的語調也從一開始隱隱約約的彈舌音，就叫他老張船長就好，到後面徹底放開。人恩巴豆大天的阿諾繼續往前走，還有經過人前走。那麼鄉親，我們現在搭船的這個地方有沒有水下？那是大一群人，真正善良。安尼你知影不？這邊是一個村莊呢，那是大一群人呢，6700多人。你知道這個水底下以前有什麼？有糖廠呢，哦，還有發電廠呢，還有什麼鐘錶店吶，還有很多攤商攤販呢，還有很多住家，還有什麼酒家呢、酒家呢。以前有酒家的地方，那個是相當的熱鬧呢，對不對？按哥，我懂。船繼續沿上而行，當船長開始播放歌曲的時候，就是山豬島要到了。炮法落地的歌，嘿嘿嘿，哇，繼續光，我給它綁了。啊，等一下哈，我先把船哦綁穩之後，我們就可以順序的來下船來去看山豬有沒有在哦。沒有錯，山豬喜歡聽歌曲，應該也算是最有品味的山豬了吧？你們看我身後，山豬生活的環境好好哦。山清水秀，山豬島其實不是島，而是一片無人居住的地方。延伸過去可以到台南，但要去看它們，只能透過水路。山豬對歌劇感興趣，我想還有個原因是因為聽到歌劇就代表有吃的了。不過我去的那段時間因為非洲豬瘟，所以不能靠近和餵食，但他們也不愁沒吃的。他們在山上吃什麼？竹子的竹筍，野生的芋頭、樹薯，挖土裡面的蟲吃，它是雜食性的。從山豬島繼續出發就是飛鷹峽谷，什麼大象啊、長頸鹿啊、鴕鳥啊都沒有。因為這裡的地形比較狹長，兩旁的山壁高聳，老鷹喜歡在此築巢，所以叫飛鷹峽谷。不過老鷹沒有在家，應該是出去找吃的了吧？不知道他們會不會在釣魚平台等我們。現在是看完山豬島，看完老鷹，要去往釣魚平台。據說釣魚平台那邊老鷹會更多。這裡的釣魚平台是怎麼釣都會有魚的地方，對於新手來說真的太友好，也很有成就感。撒一把魚餌，等着它上鈎就好了。小朋友要洗手哈，那邊有洗手乳哦，不要擦在身上哦，擦在身上整天手都臭臭的。哇哇哇，2條！這個時候我還在欣賞我釣上來的魚。哎呀哎呀，掉了！結果2條秒變1條。我本來對釣魚是不怎麼感興趣的，因為太好釣了，最後釣到不想走。不過這些魚是不能帶回家的，最後導遊會把大家釣的魚集中起來，一隻一隻拋向水中，吸引老鷹來吃。經驗老道的鷹根本不會等魚落水，在半空中就把魚叼走了。一旁的白鷺鷥運氣好的話，能撿到幾條。OK， 謝謝你，阿賴，謝謝你，阿賴，謝謝，謝謝啊，阿賴，謝謝。從登船處到後面觀景平台這邊，2分鐘，要不了很久。可是這2分鐘的路程，因為有樓梯，所以會覺得有一點累。其實到這裡，大埔這一集就差不多要結束了。但我還想要跟你們分享一下路途中看到的景色。在我身後。峽谷看出去，和最後回到大埔街上吃到的好吃、平價、料又多的越南河粉。那這期影片就結束了喲，我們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前面這棟建築是以前的旅館，歌聲很好聽哦，在唱歌。